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呢，我要给你们推荐一套我自己搭配的，并且高兴超级喜欢的玩具和绘本啊。这两个搭在一起简直无敌了。这个是啾啾他们家的消防绘本啊，然后这个呢是伟伊达2合1的消防站，记手后机能是个消防站，然后呢关上之后就是这个消防车，1岁之后就可以入手，而且就是每天都不会闲置，会玩很久的一个玩具，要买它。这个绘本高兴就是从洗完车开始我就给它买了，就玩的你们可以看一下，你看这都是我拿胶带都粘了，就玩了好久好久。这个我都洗了不知道好多回了，这个是果冻贴的这种，你看这都坏了，这正常是个电话可以转，都被高兴玩坏了。你们想想它的用率有多高？你看，着火打119，着火了怎么了？打119啊，着火了打119。对，着火了，我等它会记录啊。着火不要靠近它啊，不要靠近它，很危险是吗？是，你看然后都会烧着人，都会这要救火了啊，消防车救火了。它像这有火，有水才救火，有水就比较火，有热。这个打119给检查记录。舅舅，快用水枪扑灭大火吧！这还能变成鞋架车，防着还变成防弹。这大方面，我看看。哇，这梯子能拿下来吗？啊，好。这个能按到上面，按这上面。你看楼梯后面，你看这块，然后拿这背上，扣过来，全部设备检查了，请按对讲机所在的按键开始测试。那消防员就还要睡觉了。好。这样，给它拿出来。行。那这门还可以打开。你们可以看一下。有了，消防员。太好玩了，我就买回来之后我都忍不住玩了2天。那还有别的车，可以拿出来跑。放这儿。我给你讲一个问题哈，这可以一个消防员全做，拿出来看看，这还有辆消防车。这还可以单独坐进去，单独全部走，然后打开加油还可以修车。你看它还给你打开加油。这个是可以加油的，这里面是加油站，可以给他们加油。怎么加呀？它抖不动，它就可以在这里加油。哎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救火水管，它可以没有水可以转，给补充水。哎呦，那这个也太好玩了吧！它水还可以这样。还能呲水是吗？对，拿抖可以担起来。是这样的。那就能放车，爬上去。放这还可以爬上去，这不也有楼梯吗？上去有地，车厢楼梯，上车以为跟这油梯不一样不一样啊。还有，那这是什么位置呀？这个办公室，这是办公室干活的地方那上边呢？你看厨，这都打过着火了。这就是睡觉地方。是他们休息的地方。对，哇，你这太好玩了吧！看这窗户可以看风景。那你这上面这些是什么呀？这些？这电话可以呼叫，当火了就可以这样。1、2、3，消防演习开始。安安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是的，一切都准备好了。现在请按云机所在的按键来升起云机。太棒了，营救成功！我们试试别的吧。全部设备检查了，请按对讲机所在的按键，请按。热身开始，1、2、3。快让我们来检查消防水管，请按红色的高压水枪开始测试。这个音量有关有大有小的，这还有其他的，这还有音乐，是吗？然后再开消防车。快把云机升高，开始营救工作。还有装个给你看看，还有锻炼身体点位。我看看。你转过来。哇，你看这个桌子，我这桌子老大了，但是哇，这是红色的按键，这可以锻炼身体啊。对，你看还可以看电视。哇，这还有休闲区呢，然后这就电梯可以下去。可以接任务下去。可以接任务啊。对，然后摁这个电梯可以下去接任务。消防员的云机可以是云机，用来帮助闪快到云热室消防员们用云机爬上高处。超好玩，姐妹们。它这样可以坐上去，然后呢可以飞。这太好玩了吧？黑上娃一只，这也有飞机是不一样的，我给你放给你看看。你看消防员消防员救谁来救火了？这不跟我跟你一样是跟他的飞机是一样的。你看，就这个书搭配它，就完全全部都满足孩子的。太好玩了，拿下来了，就我要去追任务了。下次再见，我也等一会儿，我再给你推荐，给消防员更好的。你看，给我关进去，给我打开，关进去就可以。大家们，一会儿再走。还有这楼梯还有楼梯压进去。你看，他自己就可以压进去，是不是？是，它很完美，然后再按照上去。你看，它可以转过头来，你看消防车，你可以打开，可以再按进去，在这。可以站着救火。它可以站在这里，可以站在这里。哇，好棒哦！棒吧？看高姐，我就回家喽。又给我推荐一个消防款，我也回家喽。姐妹们，就是通过伟伊达关注我的就是问了玩具推荐什么的，你们一定要入的，这是一定要入的哈，这个车，然后配合这个啾啾绘本，这个也入一本，它能玩好久好久好久，真的很推荐。还想来一只。好，你玩吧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姐妹们，拜拜。